嘿，这个团竹笋都长出来了，哦哟，这几个好安逸。哇，围了这窝竹子，到处都是。这边好多，好嫩哦。看这几根长得又嫩又长，好安逸。哦哟，看这排，这个刚好才发出来没几天，嘿，好多。这边也是一排排。哦哟，这里面还有这种颜色的笋子。喂。这种笋子之所以叫团竹笋，就是这种竹子，它是这样一窝一窝看分开在长。这个团竹笋这两天正在开始发，如果下两天雨的话，可能会更多。看没有，一会儿就打这么一大堆了。看没有，非常嫩。哇，这个拿来做泡椒竹笋，巴适得很哦，也可以拿来炒肉、烧牛肉，太漂亮了。框框太小了，根本打不完啊！哎呦！这个改天背个大背都来打了，差不多下山了。嘿，这个虎杖几天没来，都长到一人高了，好漂亮，上面还是比较嫩。这个虎杖我们也叫它酸笋子，也是我们小时候经常吃的零食，它吃起来酸酸的。像长这么高的虎杖，我们一般就吃上面了。哇，哦，好酸，太多，根本打不完。嘿，这个虎杖几天没来，都长一人高了，哇，好漂亮！上面的尖尖还比较嫩。这个虎杖我们也叫它酸笋子，也是我们小时候经常吃的零食，它吃起来酸酸的。但是如果焯水之后给它晒干吃，就像吃干笋子一样，非常香。像长这么高的虎杖，我们一般就吃上面了，因为下面比较老了。太多，根本打不完。哇，太酸了！虎杖上面掰掉之后，它下面这一节里面水分也特别充足。
塞，这个水不得了，爆头了！今天炒出来了，该背个背篼，这个篮子根本装不下了啊！哇！天啦！哎呀！哇塞，这西瓜野葱好粗！喂，哇，比我大拇指都要粗！这里这个野葱好多，哇，又大又粗！哇，嘿，看啊！ 打算呀，喂，这两个好粗，哇！ 哇塞！看到野葱漂不漂亮？实在太巴适了，20多分钟就打这么大把，看没朋友们，这个野葱又粗又大。大山里面的刺龙抱树，必须把它砍下来，才能摆到上面躲躲。像这种刺龙抱树，把上面砍掉之后，旁边会发出侧芽，看到没有？这个地方它就晒侧芽，像这些地方都会长出新的刺龙抱出来，这样它的枝芽就会越发越多。哇塞，这里又发现10颗，看到没？好漂亮！上面那个刚好发出来。 可以看没？这颗刺龙抱好安逸，刚好发出来这么长，嫩很。嘿，这还有一根。哇！打这个野生刺龙抱太辛苦了，又要到林里面去砍，而且还容易被它狙。哎呦喂！哇，看这个刺，好
好嫩哦！哇，一股清香味，这个笼包太嫩了。
很多朋友都说这个芭蕉心的水又苦又涩，很难喝。其实这个芭蕉心，我们也把称作户外水果。只有当它表面的叶子枯黄之后，它里面的水才算成熟，喝起来也就不那么涩口了。来看一下它里面的水分怎么样？哇，看没，汁水特别充足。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看，尝一下味道。我们就把最粗的这节芭蕉心给它剥出来。表面很容易氧化，就变成紫色了。这里面这个地方就是芭蕉心。哇，看没？这就是里面的芭蕉心。哇，这个拉丝，来尝一下它里面的味道怎么样？哇，它里面的水非常纯净，没有一点涩味，就像吃凉水一样，但是它的里面没有任何的味道，像吃甘蔗一样，把渣给它吐掉，太解渴。今天我们来到这个北川大山里面，来寻找一种长了5年的山药，看一下这种山药到底长得什么样子的。这个山药就是住在山上的王叔几年前在山里面找的那个野生的山药蛋，然后埋在地里面的。我们今天去看一下到底长得怎么样了。清晨的大山里面都是云雾缭绕，这个上面就是王叔山上的房子，看他今天在屋里面。王叔，王叔，王叔，喂，山药长得咋样啊？还不晓得啊，挖出来才晓得哦。哦，好，走，我们去挖一下。王叔在这里还养了几只羊子。弄得，我一看我都摆着。都是喂的这种红烧藤子。来，这里就是王叔几年前埋下的这个山药种子，看要藤藤，现在已经都有这么粗了，现在已经枯萎掉了。今天就把下面这一窝给它挖出来，看它这个藤藤都已经有这么粗了。这个地方就是山药的皮头，看到没？挖这里它就出来了。这个皮头越大，说明底下山药越大。这里大概看了一下，上面的皮头还是比较大，下面应该有大货。挖山药真的不是一件简单的工作，费了9女2夫之力，终于把这个坑挖了大概有1米多深了。挖了1个多小时还没有挖出来，这个山药实在是太难挖了，因为这个土下面尽都是些那种碎石头，它有地方它就方向就长弯了，所以说挖的时候要慢慢在里面给它掏。
我们那个炒饭去，那个手把门，开水，一套两，手把门。这个山药快挖出来了，还是有这么大一根，越往下面挖它越小越白。已经摇得动了，给它取出来。哇塞，看一下，这个山药应该有个4、5斤的样子，太难挖了，挖了接近快2个小时，终于把它挖出来了。哎呀，这个皮头可以继续给它埋到这里，明年它又会长起来。山药挖出来之后，就把它开干回填回去，真的不容易啊，2个小时。皮头靠下面这一节也可以吃，给它去掉。一个拉丝，看到山药拉丝这个状态，非常的粉，非常的糯。忙点活。哦，这几个白瓜好巴适，来的在此时候，哇塞，野生白瓜，哦，哎呦，哦，哎呦，上面还有，只有弄工具了，这个巴适，炸开了，哇，这里还有2个。哦，办了，来接到。哦，这一串炸开完了。现在这个金秋时节，再往大山深处，到处会找到个白瓜，只要来找。就会有收获。哇，这个这就还可以。不一会儿就在这2个藤藤上摘这么多，这水果实在是太巴适了。又软又糯，骨头吃完之后满嘴都是籽，主要是也可以看比较饱腹，但是我们一般都把它煮了，喷蘸点种子，巴适。哇塞，这2兄弟长得好漂亮！哇，这个漂亮！在川西高原海拔3500米的地方捡牛杆菌是有什么样的体验？今天我们开车开了5、6个小时，终于到达目的地，就在那里面走，进山捡菌子。已经到达这个山脚下面了，这个山看起来非常威武，牛杆菌就在这里面冲！哇塞，找到！这里有3朵，这有几朵小的还没长起来，这朵还可以。哇，好漂亮！这2朵小的应该过2天它又长出来了。捡菌子吃不重要，重要的就是一种感觉。哇塞！不一会儿就捡这么多，一路捡上来，不知不觉已经到海拔3600米地方了。啊，看一下，已经有点高原反应了。为什么捡牛杆菌要来这个地方？你看，
好多牦牛，有牦牛的地方我们就可以捡牛杆菌，那里就是山顶。哇，这朵安逸长开了。捡9个小时牛杆菌都还没有爆痘，因为最近的牛杆菌才刚刚开始生长，到了月底的时候啊，轻轻松松就可以捡那么1-2筐。这牛杆菌的菌香味非常浓，闻着就非常有食欲。酸酸甜甜的，太好吃了，有奶油味道。